来，大家午安。我们开始今天的晨晨盘后下午茶时间。刚刚有非凡盘后连线了，我应该把直播打开。这个这样，刚刚主持人就问我对于，因为这礼拜五嘛，问我关于下礼拜对下礼拜盘势的看法。那下礼拜有摩台结算，好，所以其实行情不会太冷，再加上这礼拜又是，又将下个礼拜又是月底，好，所以最近有一些投信手上股票做账啊的股票都在涨，好，比如说我们跟你讲说，其实电子股相对的就会比较弱嘛，那你看今天的电子股的成交比重，其实就已经掉到67.4，有没有？盘前我说道琼涨，然后涨比较多，纳斯达克跟费半比较弱，所以我说科技股、半导体股就会比较闷。你再看今天的联电，最后收32.75，哦，你开高就它就下来。今天的联发科也往下杀，今天的台积电也是开高往下杀。好，所以是不是接下来我觉得现在最主要还是轮动的个股轮动的节奏。好，但是你要去看哈。你就看现在的，我要跟你讲说，你要去看最近其实投信手上的买的传产蛮多的嘛。前一阵子去买风电、买太阳能，好，然后航运股，所以你看今天这些股票都在涨，好，所以来到了月底，其实投信手上有的股票，他们加减就会拉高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最近。带会员来回操作的待遇，今天盘中也有碰到涨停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今天在134以上，就请会员把手上的待遇哦全部都出掉，哦，全部都卖掉。那尾盘就下来了。我跟你讲，这档待遇，我们哦会员不管你现在是赚多赚少，但是至少这档待遇我们的操作胜率是100，好，100%。所以。你们手上有资金的哦，这一档待遇我们会持续，我会持续带着我们会员继续操作这一档下去哦。这是个，因为我跟这些我跟做待遇的主力没有关系啊，但是我从他们，因为每一档有它的股性，那因为待遇这一档的这个主力的操作手法已经被我摸透了。我们虽然待遇不是从60几块做上来，我们上一波就是从第一次从125开始进场。但是拉到145那一次，2次都被我们安全下车，然后这一次呢拉回来，我们曾经在118、116那边好，哦，曾经低接过，那也曾经掉到115以下，可是我们都还报得不错哦。那中间也曾经有，比如说去追126，又给它下来到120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们都还是维稳这个操作节奏。那你看今天，其实哈，哦，你要看待遇间不用等。不需要等盘后啦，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，今天又是主力大买超，但是今天的大买超主力，明天他应该就会开始到货哦。所以，跌你不敢买，涨你会去追，那这样子这样的股票你就永远赚不到钱。好，可是我们就是违反人性在操作这档股票，我们胜率就可以100%，好吗？好，所以今天我们可以看到风电。太阳能、传产，比如什么中兴电啊、世纪钢啊，旁边都有在涨。然后航运股的哦，长荣、万海、阳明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之前带会员买的技嘉还在吗？OK，你有不入会要跟我的，那我就跟你讲，那我还在。好，但是因为这一档，我觉得还是有机会，哦，还是有机会。你看它今天还是洗在79.1哦，就是这两天79下去还是的。今天好像79有破嘛，然后再拉上来嘛，好，所以你看带雨之前在120、100，上一次到133之后下来，然后125这附近上下也是给你洗好几次啊。那等到主力又讲好的时候，那不就又来一个急拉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不贪图说有一根、两根、三根、四根的涨停啊，但是基本上。这档股票我们来回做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只差我没有说我们反手放空它哦。好，那来回做基本上就还可以操作得不错了，好，还可以操作得不错。
所以我算一算，我们这档大鱼，如果你完全有按照我扣讯进场的话，单单这档我们的获利就有 40% 了，好吗？就有 40% 了。好，来，那好，所以这个今天的行情就这样啊，今天的量又缩了嘛，今天的量1517啊，好，这个盘中预估量就差不多这个价，但要你看昨天涨，今天就立刻又缩了，所以这个盘就是这样子啊，因为量一涨一缩，一涨一缩，就表示这种行情你就是要买卖买卖买卖，好吧，要交易，好，就是其实操作股票就是交易，好，就是买跟卖，好，我有。你会交易，那你在这个盘，你会交易，你不要管你少赚，好、哦，你会交易，你只要有赚，那你多交易只是你的财富就会一直累积起来，好吗 ？OK， 好，那有没有人要问股票的呢？我们会员这一两天开始有换股的，对不对？哦、有换股了、哦、所以我会跟你换股，就是因为我已经闻到有一些股票又要开始发动的。而且这洞应该就是破断了，所以我们最近有开始又要换股。好，有人要问股票的吗？我这个是因为这有故事的哈，因为过两天你们就会看到我有一个节目是用这个造型。我上礼拜录了一个节目，然后这是我的道具服啦，道具服，然后。我没带回家，那因为今天上来台北的时候，我发现哇，我穿的跟往常一样的衣服，我就发现会冷。正在愁怎么办的时候，结果回头一看，我这个上礼拜带来公司的滑雪装、滑雪的外套没有带回家，正好拿起来穿。穿着是有点过于温暖，但是我想还是穿暖一点啊。对啊。有人有问题要问的吗？有没有问题要问的？我想这个行情就是真的哈，如果你对个股没有很大的了解，去追高，你就会一直伤到，你会一直被套。有没有股票要问的？下礼拜五。经济哦，经济如果你要去看投信买超去追哦，你大概就会追到高点的啦。那他已经连着三天都有上影线，不过这三天的上影线量稍微有点缩啦，所以季线这边78应该会有撑啦，如果这边撑不住下去，那应该经济的高点大概就在80这边了。沥青呢，周转率高。哦，那这一档，其实今天有盘中有拉回，你是可以来低接，但因为这一档的当冲率很高，哦，当冲率很高。你看盘中碰到涨停又下来，哦，这一档你操作要灵活一点。哦，今天的量非常大，哦，今天的量感觉上有点是换手量啦。那不过我还是觉得，可以沿着五日均线操作，好吗？沥青可以沿着五日均线操作。沥青你就不要追，拉回你来接。今天你看它打到五日均线嘛，39.45。所以如果你要操作这一档，你不要去追，那你可以等着它如果有拉回打到五日均线，你就来接。美华，你问6438迅德，哦，迅德不太好了啦，因为他10月21号那一根不是一个长黑上影线吗？有没有一个上影线？这叫什么避雷针啊？那这量又这么大，哦，所以波量缩得很快啊。迅德它比较是 PCB 的这个设备商，
觉得八十以上的迅德你可能要留意。如果真的有机会法人往上强拉，那你可能还是要走会比较好，因为我感觉这档股票应该八十以上就有人在卖了，八十以上应该就有人要卖了。所以虽然这两天量是有稍微缩，我不过你还是要留意。我觉得它暂时没有攻，你倒是可以中间几块钱差价这样先做。那七十八那边不要再破了。那它因为礼拜二急涨嘛，有一根大涨，然后五日线现在也要跟上来了，所以如果你手上有，你就跟着五日线操作。现在五日线来到 77.28， 所以到78应该78这边应该有支撑。好，但是如果你有机会，因为它的最高 83.9， 如果有真的有机会再来到84这边，你还是减码会比较好。Elvis 问印泰，印泰今天好涨吗？我看一下下影线哦。应该还可以玩啊，如果你还有的话你就再抱着、哦、但是我觉得它这个量已经开始高档量开始爆出来了，我倒比较建议你可以用盘中价差的方式拉高卖拉回买的方式来操作。加邦加邦的 KD 现在在高档动画，所以它应该还有机会创新高，还是一样好原则五日均线操作吧。如果 KD 八十以上维持在八十以上就还有机会，如果八十一跌破了它应该就会走弱了，你就盯着那个 KD 智毅。好，智毅哦，是这样哦，智毅我觉得一百以上的智毅大概就会比较有问题啦，因为他过去也是顶多就到100多100出头，哦，100以上这边压力就比较大，就是一个小头部，去年八月这个时候，哦，所以智毅上去筹码会比较乱一点。然后他的这个技术指标已经开始死亡交叉了，所以我觉得至于不要再去追了，有再拉上去就开始卖了，好不好？瑞昱哦，没有什么原因啊，瑞昱就是换股操作啊，投信的资金跑去传产啊，搞不好今天投信加码待遇也说不定，我也不晓得，但是我就觉得反正这档我们就是差价这样子操作。Telegram 里面的讯息，我本人跟小编都有。如果小编的话，他会讲小编。好，如果有问题，你可以在那边留言，没关系。那私讯 Telegram 里面的讯息我都看得到。好，如果我们的小编乱发言，我就会叫他旁边罚站，听到没？好，还有问题吗？那我再跟各位解释一下我的入会方案哈，因为有一些人觉得之前就有人问说，哎、欸，那个我们的会期可以短一点吗？那因为公司有公司的政策，那因为现在快年底了，我就跟公司争取申请我们的会期
新会员你可以参加我们这个短会期的，就是到年底。那到年底就2个月了，2个月。但是如果你其实这一两天，今天你把手续办好，礼拜一你就可以跟着我们进场布局这个月底的作战股，跟11月、12月的这个年底的这个法人大作战的标股哈。那当然2个月我们的会费当然就会跟原本3个月、4个月的会费比起来会便宜，哦，会便宜很多，哦，所以如果但是我只推10个，就是到10月底，我这样的一个短会期方案，我只推到10月底，就是下礼拜，而且我只限量10位，好，只限量10位。那现在只剩8位了，因为我昨天节目完讲完1位，早上还有人1位再进来，我现在只剩8位，好，只剩8个名额，而且我这名额完了，即使没到月底，我这名额完了，我就不再开放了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参加我的会期，你又想要说，哎，试看看的，那这个短会期就是你的，你可以来那个参加的哈。那至于会费，那就绝对，你之前有问过价格，因为会期短嘛，所以当然会费绝对会比较便宜。好，你麻烦你，你可以 TG 私讯来问，或者你打专线电话来问。如果你打专线电话，我们接到电话的服务人员跟你讲不知道这回事或干嘛，那没关系，你就再回过头来 TG，你来跟我讲，我们这边来帮你办。好，所以因为我们公司有2个业务部门，有一个是 TG 这边，一个是在接电话的。好，所以不管你是接电话来问，还是你 TG 问，好，反正你想办法你就问到我就对了，那我就会告诉你。好，那旧会员有些人会期陆陆续续到了，那我们最近做股票节奏，好，抓得非常好，所以如果你有机会，好，那个我们你的约快到的，那你也可以来续期，好吗？就是那旧会员续约，我们就是打8折，好，打8折给你哦，打8折哦，好吗？就是这2个月的短会期啊，如果你是参加这2个月短会期的方案，我们打8折给你，好，这是特别给旧会员的优待，好不好？那我把这个短会期2个月方案，但是会期是从11月1号开始算到12月31，好，那你这几天办好，我们等于说下礼拜你就可以开始跟着进场了，好吗？好，那就是这样子，OK。那今天的盘后下午茶就喝到这边，又是周末，礼拜五下午，祝大家下午上班顺心，明后天休假愉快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